如何与整个宇宙连通，如何更好的吸收日月之精华，天地之精华。首先肯定是姿势嘛，打坐嘛，脊柱直起来，手势可以是这样的，也可以是放下，手势这些都是其次，最主要的是你的脊柱一定得伸直了，跟大地是垂直的。我是一直有脖子疼的问题，医院检查，然后医生就说姿势的问题，颈前倾，不由自主的你就会把头相对往前，用电脑驼背都会造成这个颈前倾，对，玩手机。颈椎问题是一个现在职场人最大的一个困扰嘛，打针吃药这些都是非常非常次的解决方式，最主要的解决方式还是要靠你自己，让你自己站直了。就是他就教我你要靠墙啊，然后把下巴往回收啊，这样就是让你尽量把你的双下巴挤出来，对，把你的脊柱要拉直啊。通常比较好的一种改善体态的一种，不管是瑜伽操也好，还是一种拉伸训练也好，它都是要让你保持脊柱的垂直。然后呢，冥想也是，我今天也是在搜冥想的坐姿的时候，我也发现了，不管你的腿是不是要把它翻起来，有些人可以把它翻上来，有些人不可以，还包括你的手，有些人是这样，有些人这个，就是你自己看你就舒服了。但是最主要的一点，必须要保证的一点，就是你的脊柱要是竖直的。如何保证你打坐的时候脊柱竖直呢？我看到一个比较我自己觉得比较好用的一个方式，就是你要让你的会阴部是贴在你坐的这个地面的，也就是你就是男生就是阴囊和你的肛门中间的那个位置，然后女生就是会阴处和肛门中间的那个位置，会阴部是要贴到地底的，这样你其实是尾椎骨有一点后翘的，这样其实你的身体是比较容易可以让你有坐直姿势，因为我最开始自己坐直，我就总觉得坐直之后感觉要往后倒，要么就会往前倾，就是你总觉得你找不到那个让你脊柱，垂直的这个平衡。后来我就找到这个，就是其实是你要让尾骨稍微有一点上翘的，这样你才可以让自己的身体保证这个 S 型。然后后来我就在想，为什么要做成一个这个姿势来冥想或者是打坐呢？为什么不平躺呢？我觉得平躺不是更舒服吗？为什么一定要坐直呢？像我们睡觉的时候，很多人都说，如果你睡头和脚是南北向睡的话，你第二天会比较舒服，比较精神。然后当你是东西向睡的时候，你反而就会有点晕啊，或者是难受啊，这种状况。其实我就在想，这是不是就是因为地球的磁场是南北极的嘛，那我们如果顺着它的话，我们当地球在自转的时候，我们如果是顺着它，就我们其实就没有切割磁感线的问题。当我们如果是垂直与它睡，就是磁感线是南北极这样的，如果我们睡的时候是这样，我们就有一种切割磁感线的感觉，你就会产生一些电流。有没有发现自然界里头所有的动物都没有像人类这样花这么多时间垂直站立的？我说的是脊柱，猩猩猴子这种是跟人最接近的，他们有时候会站立走一段，但他们大部分时候还都是爬着走的。狗有时候也会蹦蹦跳竖直起来，但他们都是暂时的，大部分时候他们脊柱都是平行于地面的。为什么我们冥想要做成直的？是因为只有人才可以保证这么长时间跟地面脊柱跟地面垂直的这个关系，就是你要跟宇宙连通。地球最大的一个磁感线它就是引力嘛，要么为什么它能把月球吸到它边上呢？就是这个引力，这个能量是非常强大的。如果我们让自己的脊柱呢，这就是牵扯到一个脉轮的概念，我们以后可以讨论。脉轮就是身体上从头到海底轮、心轮对什么的，到你的生殖器这个位置，它一共有七个能量聚集的地方，它可以控制不同的位置。就是我们最主要的就是这个位置，保证这个位置跟你的平面是垂直的，是最重要的。然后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和地球的这个垂直的这个引力磁感线是连通的。你想这根磁感线它是可以透过很远去到很远的地方，它跟太阳之间的引力场也是透过这个磁感线。所以当我们真的让我们的脊柱保持在这个磁感线里头，
如果我们真的通畅了，我是说真的通畅了，为什么人家说要打通任督二脉？当你通了之后，很有可能你就相当于串在它，串在地球和太阳和宇宙之间了。为什么要让自己放空，要无我？冥想静坐的最高境界就是让你觉得整个世界都跟你是统一的一体的时候，你如果跟地球都是一体，就相当于我们就是地球上一根汗毛。如果我们这根汗毛可以通畅，我们就可以跟宇宙连通。我们的头上面最上面的时候，其实我们有穴位，然后呢它是重要的穴位，一共有八个穴位汇集之处，然后它就是我们所谓的天灵盖，因为这边有一个穴位最上面，它也是我们所有穴位最顶的顶点。然后为什么这个穴位它可以就是跟八个穴位全部汇在一起，然后变成在，而且是在这里，其实它也是我们接触上面的这个讯息跟频道最多的一个部分。然后所以就是这个其实是也是我们就是很重要的一个脑天盖门的一个地方。所以它上面其实还有一个穴位，所以其实在中医的时候也就有提到说，我们最脚最底的穴位是哪一个，然后最上面穴位是哪一个，就是其实就是通天地，天地之间这样子。为什么我们要保证脊柱垂直，这个是第一点，就是当你冥想也好打坐也好，这是首要的，你得先保证你的脊柱是垂直。包括我们平时站立，如果可以的话尽量还是让脊柱垂直，这不但可以减缓你的肩颈的问题，对、啊、最重要的是你可以吸收天地之精华跟宇宙连通。当你保证了自己和地球的这个引力线是平行的这个数值的状态以后，你真的就是才有可能，因为这个才你这个才是保证它的通路通畅嘛。然后你要想办法让这个气从这个通畅的这个通路里头运行，这个才是之后我们要练习的重点，就是如何真的是借助宇宙的这个射线的力量，宇宙的这个能量，然后让自己吸收它，然后转化它，然后用在自己身上。你首先你可以连通月球，然后你还可以连通太阳，就是所有的行星都是靠这样的引力线来连通的。所以我觉得就像阿凡达上演的，每个人就感觉就是又可以，就是那个线就是有一棵树把大家都连在一起，延展一堆。如果真的就是每一个人都把他的这个脊柱像一根避雷针一样垂直在地表平面上，这样大家就可以用这个意念去沟通了，就不需要手机了。以后就是大家就像都像我们每个人也好，植物要么为什么植物都要垂直于地面生长呢？它就这样是最好。所以真的有可能，如果是瓜农的话，你可以真的试试。你看大部分的水果，它的那根中间的那根，不管是核也好茎也好，就像香蕉的中间的那根棍也好，还是菠萝的那根棍也好，还是苹果的中间那核也好，它都是垂直于地面的。所以如果真的试试把西瓜刮的纹路，你用这个纹路来对应地球的这个南北极的这个磁感线的纹路，你可以试啊，说不定它就会更甜，因为它就这样更好的可以连通地球的能量。而且西瓜就是刚刚好也有南北极。对啊对啊，也许这样它吸收了更多的地球的能量，它会更好吃。为什么要保持连通？就是如果我们都是地球上的一根汗毛的话，我们就是要让它直立起来，才可以更好的发射信号接收信号，发射信号接收信号。你如果歪了，它就是没有那么容易，但是也可以，但是就没有那么容易。这样是保持一个最好的一个发射。为什么所有信号塔都是垂直的呢？就像为什么金字塔也是可以发信号收信号的，这个我们之后都会讲。